大家好啊，我是周杰。昨天晚上真的下雨啊，还天气预报说是下一点点，结果下了一个晚上。你看帐篷这些，哎，这帐篷上全是雪啊，这些是冰下的。昨天晚上下的是雨加雪，今天早上就直接是下雪了。现在这个雪才刚刚停，山上全部都白了。兄弟们，在这个树兰县啊，本来就是中国10家避暑县城之一，所以它平时的气温就要比其他地区要冷一些啊。加上这个一降雨的话，降温就会变得很冷。今天的最低温度是零下6度，最高温度是零上4度，所以还是比较寒冷的。没想到，已经4月份了，4月中旬了吧，还有这种天气，在外面还是挺冷的。幸好昨天没有在这个水泥地上搭帐篷啊，因为看到天气预报要下雨。也就没有在这里，因为这里搭帐篷就要积水，所以我在那个石子铺的路面上搭帐篷，这样水就会渗下去。还是有点冷哦，我们先进帐篷吧。哎呀，帐篷里面暖和的。外面太冷了，在这里面休息一下，然后再起来把昨天的饭热一热。今天肯定是走不了了，一会儿下午的时候，等雪停了之后去菜市场买点东西，在这里再住一天。装备这些今天都干不了啊，希望它明天要晴啊，不然的话这些帐篷这些晒不干。收到包里面了之后，它就全部结成冰了。现在雪过天晴了，这个雪已经化完了，帐篷也晒得差不多了，已经是中午了。但是这个地方做饭就有点难了，今天有大风啊，有暴风预警。我想把这个阵地转移一下。上面有2个房子，有一个是进不去的，另外一个门是坏的。然后他们放了一些清洁工具。昨天我想着人家放东西的地方，我就不进去了。今天看来可以进去躲一下，给你们看一下吧，那个房子。也高原的天空确实要漂亮的多啊！这只是多云天气，你看都这么漂亮。这个房子是最好的，但是进不去。这个门人家是锁住的，而且里面还有露台，还有柴火。估计以前也有人在这里露营，结果人家把这个门关了。然后后面还有一个。就这个房子，就这个房子，这个房子这里是坏的，它这个门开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你看这个门打开了之后是这样子的，这是一道新的门啊，怎么？搞得够豆腐渣工程吗？这里面你要放工具的，这个房间有点小，不过还是可以搭个帐篷，搞进来吧。外面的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我们去把装备收拾一下，搞进来。有的时候必须随时把这个门关好，我怕这个门随时被这个风吹坏了。
们去把东西收拾了之后拿过来，大工程的。今天这个风在这个户外搭帐篷这个体验不行啊，做饭都没法做，只能一直困在帐篷里面。收拾东西吧，那些东西我都搬上去了，现在只剩下这个帐篷。把它拆了也拿上去。哎，收帐篷，它这会儿风小了，还可以。推上去。终于搞定了。哎，这里面就没风了。每天搭帐篷、收帐篷，工时量是最大的。骑车就是体力劳动，搭帐篷、收帐篷就是繁琐。但是如果遇到那种好一点的风景的地方，那个搭帐篷又特别的爽，有利有弊吧。这个地毯上的灰尘也很重啊。帐篷 OK 了，我们去下面街上那个有个菜市场，买点菜，买一点牛肉吧，好久没吃牛肉了。虽然每天都在吃牛肉面啊，但是牛肉面里面没有牛肉，只有一些牛肉碎屑在里面。所以买点牛肉，吃个红烧牛肉。幸好把这个帐篷展在这个屋子里面来了，现在外面的风还很大啊。现在才3点过，不到4点钟，到5、6点钟的时候风是最大的时候。原本是以为天黑以后风会小一点，但这2天观察来了之后啊，晚上的风会更大。昨天晚上狂风加暴雨的，还是很难过。今天在那里面可以睡个安稳的好觉。这座县城还是挺漂亮的。市场里面不知道现在有没有卖牛肉的。哎，都是冻的吗？都是冻的吗？在这里等着老板过来啊，没在垫子上，因为买菜的时间已经过了。这里哥有多少？你估计一下。那大概城市里有多少多些？切下来的。啊，你先切嘛。你有自己2斤左右吧。2斤，这个5斤5点，中间的7克。哦，必须要牛排个。啊？竖着切吗？行，那你有哪个都行。这里行不行？这里行不行？是的。这样切。吃粉的不好美。这个得你呢，这得是你呢，这个脚跟里头。这得行吗？这得2斤。3斤的。3斤4两。这多少钱一斤啊？1斤30，这个是比你2块。多了。多了。2斤左右。2斤左右。这钱是更美，这是。钱是贵的。
切一下吧。切切。好。这是不是牦牛肉啊？猪牦牛肉。牦牛肉。牦牛肉。那个吧，好，63块钱左。好，要经过认的。好的。这是个牛扒。这些不需要的。不要。回去做饭喽。先把这个牛排焯一下水啊，兄弟们。其实买这个牛排的时候，我问他是不是牦牛肉，他说是牦牛肉的时候，其实我有点后悔了，我有点后悔买这个牛排了，因为吃不惯牦牛肉啊，而且这个牦牛肉的这个牛排，之前我在阿坝买过一次冻的这种牦牛肉的牛排，哇，那个味道，我炖了4个小时都还有那个，反正吃不惯的那个味道，可能没有这个口福啊，牦牛这个。但不知，我希望他是骗我的，他就是拿黄牛肉来冒充的。但是闻着这个味道，闻不出来有什么区别啊，就是没有在西藏那些地方那个牦牛肉的那个味道这么冲，这个还可以，一会儿搞来看吧。哎，这个卡斯路这个火啊，太让人着急了，但这种房子里面。你不好给人家生柴火啊，这么白的墙，一会儿给人家熏得黢黑的。昨天泡的这个枸杞水啊，兄弟们，昨天晚上都流鼻血了，睡觉的时候。想不到枸杞这么厉害。跟葡萄干丝不一样，一个长在树上的，一个长在藤上的。哎，这个牛排太磨人了，这个这样一会儿还要改个刀，打一下浮沫。这个应该擦好水了吧？把它拿出来改一下刀。这个应该不是西藏那种牦牛肉的味道，因为在焯水的时候都没有闻到那个很重的那一股牦牛肉味道。西藏那个牦牛肉味道非常重啊。这个一看就没耍秤，焯了水都还有这么一盆，这太大坨了。不好入味，调料搞一下，大蒜、姜片，多来点姜片也可以。野山楂切不切？不切也可以，其实切一下入味一些。没有泡姜泡辣椒，就用这个野山楂，也差不多一样的，我觉得。开整。红烧牛肉了，搞点菜油，油热之后直接花椒搞进去，还没热这个油，这个配料也搞进去，然后我直接来一块火锅底料，就不放豆瓣酱了，省事。
给它炒一下。要把这个泡椒的这个乳酸味炒出来啊。这个底料炒的差不多了，把牛肉也搞下去。这个底料，把这个皮鞋拿来切成片，拿来炖1个小时都香啊！这家。把牛肉也炒一下，简单的炒一下，加水，差不多了，这个水，调一下味啊，加点酱油。加点石苔香，加点白糖，加几个漂泊辣椒，再搞点味精，蚝油也要来一点。好，可以了，炖个1个半小时吧。这个鞋底煮进去都好吃，真的。这个牛肉已经炖了1个小时了，让它敞开一会儿。这个汤还是有点多，大一点，给它炖干一点。这个牛肉应该可以了，说的炖1个半小时啊，结果炖了2个多小时。先放在一边吧。还没焖米饭，还要把米饭焖了。米饭也应该好了，兄弟们。哎呀，把这个米饭先搞到一边。今天的米饭有点多啊，昨天剩的那个米饭也加在里面去了，满满一盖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牛肉，这个红烧牛肉怎么样？哦哟，不知道有多下饭。昨天剩的先搞完。这个米今天我是泡过来煮的，因为炖牛肉嘛，我就先把米泡了。泡了之后，这个米煮出来这么多。哇，这牛肉太好吃了，不是牦牛肉啊。如果是牦牛肉，我吃着就没那么舒服。太爽了，太爽了！迷人的小香菜，迷人的小香菜必须要搞一点。饿坏了，现在已经9点半了。这个牛排炖出来也这么好吃。其实我觉得带骨的牛排不好买。一般都是人家直接把骨头剔下来卖肋条嘛，不是？炖的也刚刚好，又可以这样把肉咬得开，又有点嚼劲。2个小时。这牛肉用高压锅来压的话就不好吃，就必须这样炖出来才好吃。
这里晚上天气都冷了，我都把大衣都穿上了。